明天我们就要准备出国啦。然后这次我们是飞泰国，但是我是跟我老公说我们要去韩国玩，因为他一直很想要去泰国，但是我就是想要故意跟他说我们要去韩国，让他有一种惊喜感。然后他现在在用头发，哎呦，好等好久，我在里面用头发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会好。然后等下凌晨2点多就出发去团机场，然后早上8点飞机飞往泰国喽。我们机场见吧。我们在哪里？我们在桃园机场。没有，我们要去那个。慢一点，等一点了。嗨，你不要当游路。要飞喽！我在这里。哪里有人？像哪里？我们在通关，但是这个场馆不知道在干什么，怎么那么久？到泰国啦！耶！感谢收看，下期再见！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。